血海鷺黑珊瑚，珍稀瑰寶的健康益處與選購指南。血海鷺黑珊瑚，一種因其稀有性和獨特功效而備受推崇的珍貴海洋資源。市面上常見的血海鷺，經過紫光燈照射後會呈現明顯的熒光粉型，這是分辨真偽的重要指標。然而，由於其生長緩慢且數量稀少，市場上不乏以海藤浸泡後再染色的仿製品，冒充金絲海鷺。因此，消費者在選購時需格外謹慎，以免因為假貨而影響健康。血海鷺的健康益處。血海鷺黑珊瑚不僅具備獨特的美觀價值，佩戴者還能從中獲得多重健康益處。首先，它對於排濕排毒的功效尤為顯著。佩戴血海鷺可以有效促進體內濕氣的排出，有助於維持身體的平衡。此外，它還具有快速止痛的效果，對於緩解身體各部位的不適有立竿見影的作用。除此之外，血海鷺還被認為具有美容養顏的功能，長期佩戴不僅能夠改善膚質，還有助於延緩衰老，使肌膚保持年輕光澤。這些功效吸引了眾多追求健康與美麗的人士，使得血海鷺成為市場上的搶手貨。購買血海鷺的注意事項。由於市場上仿製品猖獗，選購血海鷺時需特別注意。首先，消費者可使用紫光燈檢測其熒光粉型，以此來辨別真偽。另外，選擇信譽良好的商家也是至關重要的步驟。優質的血海鷺應該具備天然的光澤和獨特的紋理，這些特徵通常無法通過人工手段完全模仿。總結來說，血海鷺黑珊瑚不僅是珍稀的天然瑰寶，其對於促進健康和美容的諸多益處更是讓人心動。然而，在選購時需謹慎辨別，以確保選擇到真正優質的產品。透過正確的選擇和使用，血海鷺將成為你健康與美麗的理想伴侶。